中央社记者吕新慧台北21日电，国防部和庆富解除猎雷舰案契约，已编列的猎雷舰案第四期新台币35亿元预算，立法院今天审查国防部预算时全部删除，相关的行政或诉讼费用将由国防部本身预算指引。国防部13日列举五大市政，指出以一海军承包庆富造船公司相关违约具体市政，按政府采购法及契约规定正式函告通知庆富解除猎雷舰采购案契约。由于国防部民国107年预算案中仍编列有猎雷舰案达新台币35亿余元，海军参谋长李宗孝中将日前在立法院表示，这笔是第四期下水款，包括装备款与作业款，如果和庆富解约，按法规除必要诉讼费用与计服费用必须留下，其他将缴回国库。立法院外交及国防委员会今天审查国防部107年度预算，由于海军已经和庆富解约，朝野立委决议删除海军司令部猎雷舰案的35亿3632万元预算。民主进步党籍立法委员罗志正表示，国防部若发表意见都会变成未来与庆付诉讼的陈塘政工，就按照委员会意见就好。民进党立委蔡世应受访说，猎雷舰案解约后有两部分，一部分是后续处理的行政作业费，国防部人员表示可以用部内法律相关预算指引；另一部分是万一庆富提起诉讼，国防部要准备一笔钱应对假处分。国防部人员表是这可以用国防部预算或第二预备金指引。此外，昨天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国防部预算时，立委不满去年海军已支付猎雷舰案第三期款24亿元，给立院的书面报告却未提及此事，在海军的军事行政主计作业部分冻结30万元，军事行政事务冻结1000万元，军事行政国会联络作业删减25万元。106万1221延伸阅读，国防部、国建国造政策不因庆富案而动摇。